转阴后总是咳嗽怎么办？大家好，最近有很多粉丝朋友给我留言问我，转阴之后呢，别的症状都消失了，只有这个喉咙又干又痒，总是咳嗽，喝水呢也不管用，睡觉呢也睡不好，早上咳得更厉害，问我怎么办？干货来了，大家点赞收藏起来，分享给你的家人朋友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分享一个中医用的小方子，大家不妨可以按照这个方法试一试，能缓解这个症状。取桔梗、荆芥、紫苑、百部、白茄各10克，陈皮5克，甘草4克，生姜6克，用水煎服，适用于这个咽痒、咳嗽、无痰或者是少量白痰的患者，不适合痰黄粘稠的患者。